天晚上简简单单吃个炒河粉儿。先把鸡蛋跟牛肉提前炒熟，然后锅里面下我们自己喜欢的配菜，给它翻炒均匀，炒软。把我们这个鲜河粉下进来，调味就是来点盐、生抽、蚝油，最后来点老抽上颜色，大火爆炒，把牛肉还有鸡蛋也下进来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啦。火大一点，炒的这个河粉焦香焦香的。准备吃饭啦！再煮个牛肉丸汤。发现我们家还有这个冬菜，我放一点进去，来点白胡椒粉，还是需要补点盐，然后来点这个香香的蒜酥。这个牛丸汤就煮好了。来点小葱花吧，我们家没有那个芹菜丁。